Hello，大家好，今天给大家讲一个闲鱼空调的小众项目，它能让你月入过万，真正的无需垫资。首先呢，给大家讲一下这个项目的介绍。那项目介绍的话，我这边分为了4类，先给大家讲一下项目介绍中的项目简介。我们这个项目呢是在闲鱼上进行的。那先给大家讲一下什么是闲鱼啊？闲鱼是这个阿里巴巴旗下的一个二手交易平台，只要通过你的淘宝或者支付宝账号就可以进行登录。不需要什么复杂的开店流程，就可以达成一键转卖个人的宝贝，就是上传自己的二手宝贝。那为什么选择闲鱼这个平台呢？原因也很简单，它呢门槛非常的低，你一部手机就可以进行操作，也没有什么复杂的技术，只要耐心就可以赚到钱。而且时间的话也比较自由，你做全职和兼职都可以的，然后可以灵活的安排。像很多宝妈可能想要找一些活赚点钱的话，我们也是非常推荐。在资金方面也是没有风险的，我们主要采取一个无货源的模式，就是在闲鱼上卖出去产品之后，找到厂家给我们发货，然后上门安装，也不需要囤货，然后非常赚钱啊。然后收入方面非常可观，你每一单都是纯利润。你做兼职的话，你每个月赚个上千块钱不是问题，你要做全职，你月入好几万都没有问题的。而我们为什么选择这个卖空调也是非常简单，因为现在市面上在闲鱼上啊，大多数都是卖什么手机、平板等这些数码产品的，像家电方面也有，但是只是卖一些自用的，很少做的非常很专业。像我们的话，可以利用这一点，把这个空调做的非常专业，做成一个专业化，从而从中赚钱。那怎么做到专业呢？那我们就可以从这个接待到下单，再到上门安装，最后再到售后这些方面进行入手。像我们的话是，就像我们个人是有这种专门合作的空调厂家，那部分城市的话也是可以说是从线上下单，然后线下直接上门进行安装，然后我们呢从里面赚的都是每一单都是纯利润的。接下来再给大家展示一下我们的收益图，像这个收的实收款啊，这个实收款实际上是收的是定金，像这个定金就是我们纯赚的钱，就是这个定金是多少，我们就等于是赚了多少钱。像100、300、200、500这样都有的赚的。像这个空调，你这个匹数越大，你赚的这个钱就越多，就利润越高。然后可能说是大家觉得这个图片不真实，那我可以给大家演示一下我们的视频。豫创联盟团队数据，大家看看啊，那个销量还是挺好的，利润挺高的。这个视频也都是我们现场实录的啊，就是我们真正的交易的情况。这每一单都是真实的金额，都是真实的利润。那我们做这个项目有什么优势呢？我给大家看一下。首先呢，这个项目它不需要垫付，就是我们不需要垫付一些资金，不需要成本，你当天安装好之后，这个钱即可到你的口袋里。第二点呢，就是利润非常的大啊，你这每一单，你看我给你展示这些利润图啊，每一单没有低于100的，这个利润就是每一单都是100以上，而且很容易出这种批发单。现在呢又快要到夏天了，这个批发单更容易出。而且这个项目适合这种没有资金的小伙伴来操作，不像其他项目可能说是要垫资很多天才能回款，这个项目它不需要垫资，就不需要这个担心这个资金的问题了。然后第四点呢，就是我们夏天快到了嘛，而且空调的话在6、7、8、9月份是一个大的旺季啊，也是目前的一个风口项目，咱等于说是闭着眼睛就能赚钱，大家一定要在这个时间上跟着我们做好这个项目，这是个赚钱的机会，错过这个的话，你要等下一个风口了。当然呢，我们不光有这种空调的项目，我们还可以提供其他的货源，可以给大家展示一下。像我们愉创的货源的话也是非常的多，手机、键盘、鼠标、平板、音频类、办公类、家电类这些都有的。这节课主要是讲一些这种基础内容，这节课就到这，我们下节课再见。